个人在胡志明闲逛，反正闲着也是闲着啊，那就找朋友来一起出来拍片这样子，然后顺便跟他请教几句越南话。OK， 那我们就来去找朋友吧。对，这就是我的朋友，然后他是木林，你要自我介绍一下吗？要戴口罩吗？当然要脱口罩。你可以不要脱，整集都戴口罩。你好，大家好，我叫木林。尴尬，很尴尬，睡吧，先，等一下再喷。你好，再喷 ，OK， 那就是我们要去咖啡厅了，那就这样子啊 ，OK， 走呗。走啦。是啊，你来教我，就我刚刚讲的，你教我讲一句话，比如说，我想要知道你的名字，那越南话怎么说？你说那个名字是 Anthony。Anthony。对，所以如果以后路上遇到漂亮的美女，我就可以跟她讲说 Anthony， 然后我就会知道她的名字。那你还要知道多一句话，就是我可以认识你吗？好啊，好啊。那就说，安哥泰兰威恩康。安哥泰。哥泰。兰威。兰威。恩康。恩康。安是男，恩是女。嗯。哦，好像你是安，我是恩。嗯。安哥泰兰威恩康。就可以认识。可以认识你吗？大家听到了 okay， 我要跟观众讲一下，听到了没有，就是如果你在越南，然后在路上遇到漂亮的女生，你就可以这样子问她的名字，说我可以认识你吗？酸酸甜甜，太可爱了，就是很好很好的
现在啊，我相信大家第一个疑问嘛，我相信我现在就来帮大家问最想要问的问题，那就是穆林，你有男朋友吗？对不对？每个人都想要知道。给我三秒。给你三秒，你想一下你有没有？还是给三秒。冷静。给三秒，给我冷静一下。哇。没有。没有，是没有男朋友。没。如果想认识的可以在下面留言，可是我不会给你他的联络方式，就是然后 OK， 那我想要问的是说，就是那我要问一个女孩子，你有没有男朋友的愿话怎么讲？N 高百灾之那句话就说 N 高百灾之你有女朋友了吗？要问了。安高板家，这个板家就是你。板家。对，你问我，我没有啊，你看我的手，我手没有。如果你也想成为下一位爆红创作者，请打开下方资讯栏连结，一起来投稿吧。好嘞，那今天的约会吗？是约会吗？约会。约会就到这边结束了哦。好了，拜拜，跟大家说拜拜吧。拜拜大家。